今日之能与林好，就让这上好的关外白酒做见证，你我以后就情同手足了。能结交少侠这样侠义仁心的伙伴，多在庭院里和新同伴聊聊，能加深你。快和他打个招呼吧。放心，我不会偷看的。这也是有。那好，我得赶紧回镖局去了。这林家不管怎样，总算也有点眉目了。我且先记下。升位阶能提高自身属性增1秒，快试试吧。搞定！待我通知一下琉璃姐。哦耶！哦耶！好嗨哟！你看这个琉璃姐，哦耶！我前脚刚走，你后脚就闯祸。我说的话，全当耳边风是吗？擦嘞！你这个臭！我打！进来！过来吧，你！不是，琉璃姐姐，你听我解释。莫要多言，新的任务接好。好。还不错。我都天下没有不透风的。盯着他们以后，防止福威镖局的辟邪剑谱落入青城派之手。大家赶紧将服装染色，行的话，你也可以去自己玩，明白吗？或者去看我的，刚刚给大家可以暂停一下看。我等一下玩好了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账号。玩到12级的时候给大家看。青城派都这德行的话，对啊，这有氪金，看来得打入内部探得消息了。带我去营地想办法，这套衣服易容易翻。
去吧。哎呦，那白色姐姐大巴呀，一个口罩，Oh my god！这位大哥，你们门派这么多人在此，你娃是哪儿来的？来我营地里面东问西问，是不是想偷东西哦？啊，雷雨佩斯，大哥跟上，就在前边。你不是？我方才见林家少爷临走前，在前面那棵大树下埋了什么东西。大哥，你前去查看一下，我在此处帮你望风。嘿嘿，对不住了。少镖头好好在镖局里待着呢，不劳您挂心了。此结束，可能会有点没关系的，只要这个此视频过了20赞，我就会更新。